我们直接来还债。Hello，Hello。都没有人，对，都没有人。因为定八点，真的没有人，没有人在等。钱到口袋里面，救命 ！Hello Hello Hello 北极星 ，Hello Hello， 我等一下就要来健身了，对，一起运动了。等一下我直播也会开着 ，Hello Anna Hello Hello Ricky 邱志宏 ，Hello Hello。晚安晚安，等一下就要来就是健身减脂，把前几天的减掉，把前几天乱吃东西的部分减掉。有谁会全身去运动？今天就是个啊，很需要美美的运动的吧，这样心情才会好。 Hello Hello， 对，今天要运动没错。对 ，Hello， 晚安，晚上好，大家晚上好。Hello，Hello，Hello， 笑笑。Hello。你等一下就要来，八点等下准时再让你动起来。你的妆防水吗？哎，我的妆防水吗？应该。你说怕会流很多汗吗？对啊，等下流黑色眼泪下来这样。还好，应该不会流。怎么样？我超会流汗的，救命！还好我不太会流汗。对，我有喷定妆喷雾。对啊。希望可以成功。不流汗。Hello， 黑杰克。Hello， 米奇、吉米、乔纳咖喱、嗨卡丘。Hello， 是啊，日安、博俊。Hello， 花生什么树 ？Hello， 船长。Hello， 乌鱼。勇哥。洗澡是吗？皮伦。6点多吃的。我等一下就要再让你站起来。一起健身，大家也可以跟着我们一起做，好吗 ？Hello 水獭 ，Hello TS 阳公公 ，Hello， 今天要跳舞没有没有？我们前几天传就是传那个便当的教练要杀了我们。哪有？太油，有他说他说好油，疯掉，崩溃。没有，我们今天是要来健身。对，是让你动起来这个节目，没错。他们刷不到，看你们解决不了，就关系。做我们会，我们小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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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Hello 妹妹，强森，谢春亮。Hello 坤坤，黑杰克。Hello， 现在几米都是我们看吧，亮点。Hello。Hello。我没有把它转到今天。Hello 杨千里的路，昨天的对称啊，真的吗？我没有看昨天的，其实。真的吗？现在一节课上力量训练，这样子有我吗？Hello，
Hello， 修泽保罗，西安。Hello， 准备了，我要带你们去后面。来了，准备。在哪？我在这。你帮我转过来。好，怎么转呢？在哪？这里吗？因为现在还没有拍，但我就看不到镜头，我就看不到自己了。没关系啊，最正常。要看到我们吗？我想看你们，但是我在这边你们看。我们刚好在边边。这边的要准备了。你可以放吗？哎，就定位，就定位。哎，没有，你先去前面，然后配合他们两个比较近。这边有两边没有，那我们是不是要镜头是不是要抬的？Thank you.
说的偶尔运动是从事什么运动？像什么有些人打羽球啊，或是健身、跑步、骑脚踏车、游泳之类的。我会躺在床上运动。哎，这算手指运动？手指运动怎样？我会躺着，然后可能做一些就是空中脚踏车。对，这样踩，然后练腹肌啊。练点腹肌。OK， 那所以等一下腹肌的时候，你应该是非常 OK 的。不 OK。哎，不要这样。看到今天我们三位。朋友是非常的含蓄。我们一起减掉部分的肉，肉肉的部分油，这个油跟肉去消灭我们体脂肪嘛，好不好？就拿到我们最后的那个大奖。没错，那说到体脂呢，我们知道吗？来我们这个节目就是有一个非常残酷的事情，对，是。我不知道你没看过啊？有看到前面那一台在地上那台的体脂机，有点像看形台的感觉。没错，我们来看形台。我们都经历过了，哦，那个数字，我相信所有人太可怕了，就是像秘密被公开的感觉。没错，就是这样才有这种实测的感觉，对不对？但我们很瘦啊，不会啦，你们要猜一下我的体脂。要猜一下，大家猜一下，猜一下。还是你觉得，欸，你们都还记得你的体脂？记得，我忘记了，直接忘记，来现场的朋友们来猜一下，我们的会询问我们体脂多少，来现场猜。好轻啊，好瘦。哎，第一个就是他有点瘦，那大家可以猜一下他的体脂多少。经纪姐姐，对不起，对不起。完了，线上双膝的。我没有办法，看不好吗？还没有，我还没有，我只是。现在只有体重出来了，我还没量体脂，我们知道你体脂肪的部分。我准备一下，把你拿。我们现场，在我们团队啊，就是呼吸。如果我是，如果是我在量，我应该是非常紧张吧？你会紧张吗？有一种被公开感。对啊，你多久？你上次量体脂多久？很久了。很久，平常不会去量。哦，对啦，对啦，反正量体脂是一个兴趣，这样。但是我体脂跟年龄跟哪个比较选的话，会比较喜欢模特。年龄啊。哦。哎。你的答案有不一样哦。那代表。因为目前我还没有到那个是年龄需要隐藏。哦。可能未来再过个六七年就需要隐藏年龄。到测量的阶段了，现在已经在量他的体脂率了。好紧张哦，是不是跟我们那一天被公布一样？对啊，一样刺激。我好像要按着耶。是要保持不动。看得到吗？对，保持不动。哦。大家猜到了吗？这样子算轻。哎，我猜到了。这样子是都比我们还健康。对，要是健康了吗？有。哎，我看起来营养不良不健康了。所以二，二，哇！哎，我们应该减掉。那有没有人猜对的？有没有人猜对的？现场人猜对的吗？猜对的吗？还是大家都一直在只是专注的看着我们三位美女，然后都猜，不能这样哦，不能这样，因为你要看他们运动，礼物就要先刷起来，一定要吧？哎，我们刚刚应该先礼物先刷起来，之后才能公布。哎，对，对耶，啊，流程错了。健康的女生其实是建议在20到25这个 range 之间嘛。那我是健康宝宝。你是健康宝宝，你是健康宝宝。我是健康，有一点危险的宝宝。我即将变成健康宝宝。所以现在是健康宝宝跟即将变健康宝宝跟太健康宝宝，哦，不是。太健康宝宝。开玩笑。对啊，好啊，那我们今天主要还是要训练。是的。对不对？那。可是听说你是不是会跳舞？不是的，不是这个吗？啊，教练会跳舞，不懂。不是，没有。我一过来的时候，我们现场人员就说：“我跟你讲，节目
文文呐、啊，很会跳舞嘞、欸。哦，谁讲的？你上次在第一次直播的时候，AKB 直接给他呛瞎，说会跳舞。我哪有？那我们就安排一个。是不是还飞了？欸想看我们跳舞吗？你可以，你跳，你 OK 吗？你会一致吗？哦，要看哦。想看吗？想看我们跳舞吗？来，送个。OK。想看我们跳舞的话，要刷个礼物。我记得你。我会争一次嘛。真的吗？我会争一次。你会争一次吗？要刷礼物才看得到。对，要刷。要刷，那怎么可能不刷礼物？看。我们一起争的礼物。争一次嘛。那是假子嘛？假的，就算半字嘛，半字嘛。OK， 就算半。哎，我看到有人送了力量训练哦，你只要送满三个力量训练，可以抽我们的健身教练的课跟检查面，还有英巴体检测哦。OK， 那大家礼物刷起来。如果这个感觉看起来 OK 的话，我们现场工作人员看到觉得说，哎，有刷到足够的量，我们就是来 battle 一下。OK， 然后我也加我的一次嘛，我也加他一次嘛，对呀。加马一字吗？哇、欸哦，那这边是我们两个加起来半字嘛，然后他们两个是两字嘛，这个没有单字嘛，三字。送那个专属麦克风 ，AKB 专属麦克风。哦，来现场直接帮我送 AKB 专属麦克风，送起来哦。刷起来，我们就看到三字嘛。对，我们就三字嘛。Okay, 再讲一次，我们要送哦。AKB 的专属麦克风。专属麦克风哦，请你们刷起来，那就可以看到我们 battle 哦。OK，battle 一次嘛，直接。哎，有了，有了，有了吗？有了吗？有有哦，真的吗？赶快想看两口，那就来了，麻烦你们两位。音乐，我想问一下，两位平常都跳什么？随便。没有，我没有不会跳。哎，其实我没有想到这么容易，我以为大家不会刷哎，真的要他吗？只有一个刷吗？真的吗？你们需要什么音乐吗？什么音乐？其实我这个音乐我是 OK 啦，再大大声一点，我觉得就 OK 了。但是你先，我先，我们好，我先。教练先，教练先。教练先。那我们就对这个音乐吗？这个音乐吗？太小声，再大声一点。Clap your hand。哎。Clap your hand。换个压好。OK OK。来看我风车。真的假的？真的假的？真的假的？风车。OK OK OK， 风车，风车。这样算吗？这样算吗？可以没有，我觉得只有一个，我觉得不够诚意，好不好？再大一点，我再转大一点，哇，好不好？起来，对不对？哎，我风车完了，换你的半字马嘞。来，好，那你先用，我先辅助你。啊，半字马。对啊，你们要合体技，合体技，哇，那么精彩。没办法啦，一起看，坚持不卡。我这不行，我会卡住，我真的是会卡到哎。你要跟我讲吗？最厉害的功夫拿出来。最厉害的功夫就教健身了，你还要怎样？你还要怎样？今天要怎样？你看今天怎样？等下教练指导一半，哎，今天的课，我们今天的课结束啦。今天的课就结束，那就还卡着，还卡着啊。好啦。赶快举啊，这样我们等一下两圈轻松一点。不是，我真的举不起来，真的没办法，我真的没办法。好吧，我先好远拉闪。没有啦，没有啦，没有啦，好不好？教练懂刷吗？教练懂转吧？教练懂转。教练懂转。OK。那我们要换我们猛文。来献一个，我们不能输啊，不能输！对啊，我都已经至少气势。还两字马吗？两字马。听说啊，刚刚，好了，我就不讲了，就看把你的拿手绝活拿出来。我还没看你完整表演。完整表演。再一次。完整表演的部分吗？大家想看我完整表演？来示范一下。对啊。示范。你会吗？这个换你们的。对啊，我换你们的。你刚刚是说完之后也要换你们的吧？对不对？我们两个。换你们两个。那来，现在来看一下一次嘛。哎呦！厉害吗？怎么那么简单了？哎。啊！对，我们俩二次马完成了。结果两个，结果。我再还给你。不扯吧，不扯吧。好像是没办法，我有什么比较强的技能？我好像没有，我可能我没有办法一次嘛。没有办法一次。我可以类似的。类似的，我要。类似的，在地上半字马可以吗？在地上半字马那种，那种。哇！下次再看我跳舞，好不好？我准备一下比较适合的音乐。OK OK OK， 好。
好，那我们就准备开始暖身，我们要开始暖身了。OK。那我这个位置，你这是个位置，我这个位置，然后后面的，你在我们这边好，好不好？没问题，我们可以夹着他们。好，这样子。那么大家，你们只要送这个礼物来的一个活动一的礼物，就可以为我们 AKB48 近期累积活动的积分哦。谢谢大家。OK， 记得帮我们礼物刷起来就可以累积活动积分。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准备热身动作啦。好，在运动之前一定要做好充足的热身，来，手叉腰，来，颈部活动，左右摆动。哦，我们在做颈部的活动的时候，动作不用太大，保持呼吸吐气。OK， 左右摆动完了，再来上下。OK， 因为我们关节啊都会有一些空隙，所以要有关节活动才会分泌滑囊，就很像上润滑油的感觉。OK， 来，接下来是肩膀活动。OK， 如果你们正在看直播的话，在家里也可以多做这些伸展活动哦。OK， 然后再来往后。OK， 大家边看边动，可以边说吧。咔咔咔的感觉。太夸张了，太夸张了。来，接下来手掌朝前，来往后做一个扩胸的动作。如果你觉得会有咔咔咔的声音，那可能有几个原因，你可能需要多喝水哦，那需要多喝水，身体才能够分泌足够的滑囊液。然后再来就是你真的太久没活动了，那你可能水喝太少了，我相信。OK， 来，接下来我们做一个腰椎的一个转体哦。假设我们往左边转，右手去摸左边屁股，然后左手去摸右边屁股来做转体，保持呼吸吐气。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因为很多人在做运动的时候常憋气，就一个不小心，不要就是脸红气喘这样子。所以大家要注意哦，一定要保持呼吸吐气后。OK， 来，接下来再到我们瑜伽垫上。OK， 来，双脚打开与肩同宽，来，手往下延伸，延展的是我们大腿后侧的腿后肩肌群哦，面向外面。面外面。你的面那边好。面那边。OK， 手往下延伸。OK， 看一下大家筋软软，后面就不用看了。眼睛也是很软。来，原背卷起，背慢慢一节一节起来，头最后才起来，然后肩膀往后做一个旋转放松。OK， 来，再一次手再往下延伸。OK， 手摸到地板吗？可以摸到地板的朋友们，来，手帮我往前爬，手爬到哪里呢？爬到肩膀正下方，身体呈现一个平板姿态。OK， 来，接下来帮我把你的右脚跨到你的右手手掌的外面。OK， 对待你的手掌。OK， 右脚放到右手手掌外面。OK， 好，接下来我要调整你的动作，来，我们屁股低一点点。OK， 这是算是粉丝福利，屁股不要太高哈。来，接下来右手手肘下去，靠近你的脚跟，好，靠近你的脚跟，手肘下去。碰到地板。可以碰到地板最好，可以碰到地板最好。OK， 这个动作啊，可以堪称是我们世界上最好自然动作。来，接下来右手帮我往上延伸，眼睛看着你的手指头旋转。对对，旋转，跳跃我比车年。来，再一次手肘下，手肘再下，再下去，再下去，没错，下去，我做四次，下去。这个动作跨步转，快不行了吗？很紧张，很紧绷。OK， 想要，我们说快不行怎么办？礼物刷起来，支持他，支持他，好不好？来，往上延伸。来，我们再讲一次，你的主播号是多少？1460。啊，还讲得出来，代表还有力气。来，往上延伸，尽量旋转多一点点哈。来，再一次手肘下，第三次。加油加油！来，往上延伸。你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可以伸展你的臀部的肌肉、臀部的肌肉，还有你腰部的肌肉。然后旋转的时候，胸大肌也会伸展到，所以真的是一根一根。然后感谢口，最后一次手肘下。然后我感受到我全身都在延展，全都在紧绷的感觉，伸展了。来，往上延伸。我现在一直看着那个，好像礼物变少了，然后回应也变少了，是不是感觉不太对劲？教练，你会吗？教练。OK， 来，接下来右手帮我下到右脚的外侧。你怎么又坐下来？右手下到外侧，后脚膝盖跪地。我教你真正的半字嘛，就这样。把屁股往后坐，伸展大腿后侧的肌肉。OK， 那如果两位 OK， 或者两位同学如果 OK， 好，会转升级。哇，这是地下学的，对不对？你可以不用勉强这样撑着就好了。哦，保持稳定。林宇 ，OK， 撑着哦，撑着哦。哎，嘉丽很 P 耶，好强哦，好能 P 我。你也是玉也很 P 耶，但我们两个是算硬汉嘛。OK， 来，接下来把脚收回去。来，接下来一样动作，我们换脚。
好，来换脚。好，我们做快一点，因为大家都是第一次打。来，换左脚，我先跨出手外侧，来左手手肘下，来往上延伸，来再次手肘下，来往上延伸。哦，来手肘下，很累。OK， 我们继续往上延伸，然后最后一次，最后一次 ，OK， 来手肘下，加油加油，来往上延伸 ，OK， 手下脚外侧，来跟刚刚一样哦，伸展我们大腿后侧的肌肉，往后脚膝盖的跪着，手撑住屁股，对对对，伸展一下，来再给五秒钟伸展四秒，三，二。OK， 脚收回去，休息一下下。哦，手伸的久了，手腕你动一下，手腕动一下。还好吗，大家？可以。轻轻松松，轻轻松松。有我们的抽奖的，觉得太累了吗？抽奖中奖者出来了，这个刚刚恭喜大家。哎，恭喜刚刚中奖，刚刚。刚刚中奖，刚刚你要中起来了，刚刚。OK， 现在我们喝点水哦，觉得大家有可能会有点累的。好的，我们还好吗？我你还好吗？喝一下水，喝一下水。我啊，我有点有你失魂，我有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就轻松。轻松还是暖身？对啊，真暖身。有有，我感觉热起来了，好热。真的有热的感觉。OK， 想要让他们再热一点吗？知道我要说什么吗？好不好？不要我再多说了，该怎么样就怎么样。在你说之前，我还插播一个，我们进行下一个抽奖活动。哦，没问题。只要想要送出。OK， 抽奖活动之前还有。好。OK。就是只要送出一个偶像海报，然后就可以获得一次机会，然后可以抽我们三个人的合照哦。欸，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你们有跟得动吗？有跟得动的，下面留言让我们知道一下好不好？欸，有人说，请敬业。OK OK， 好，我们力量训练还是要继续刷起来，这样才能继续抽奖。有没有贴图了？你有贴图了？我有什么？贴图了。贴图什么？左边慢，左边慢。哦，真的假的？真的假的？风车的部分吗 ？OK， 那我们现场刚刚热身完了，那我们刚刚也说要抽的是海报，对 ，OK， 所以30分钟，不是吗？30分钟，哦，30分钟的，然后送力量训练，不是送偶像海报。抽越大，好不好 ？OK， 大家努力刷起来，搞不好还有加码，不知道哦，没关系，就大家要一直来随时关注我们的直播，好不好 ？OK， 哎、欸，有人也马上就送了，我现在买包，很棒，真的真的，哇，刷起来，刷起来，耶 ！OK， 好，那准备要来我们的主训练了吗？好不好？我们接下来了 ，OK OK， 怎么样？好，那我们在做我们的主训练的时候啊，我们可能有分下肢、上肢、核心，我们拆开来练。那我们今天主要要带的是一个徒手的训练，所以动作非常简单。OK， 训练之王 ，squat 深蹲，第一个动作有做过深蹲吗？有做过深蹲吗？好，那我们就面对我们的镜头来，让我们的观众来看一下我们深蹲怎么做。双脚打开，与肩同宽，脚尖膝盖朝前同方向，缩腹，缩你的屁股。肋骨上提，也就是保持呼吸吐气，眼睛平视正前方后。那我们在做的时候，不要手肩，不要弯腰驼背，也不要把你的腰过度拱起来。屁股坐下去的时候，屁股坐下去的时候，大腿平行地面，身体要平行小腿。简单就像是后面有一张椅子的感觉。
好不好？我们先从正面，等一下我们再换个方向给我们观众朋友们看一下。来，深蹲，来下去，一，好，屁股坐下去哦。来，上来，来二，上，来三，下去哦。啊，保持呼吸，吐气哦。来上，上来的时候吐气。好，来四，下去吸气，上，来五，停住，停住 ，OK。我现在喊到第五下，要让他们起来，要让他们起来吗？要让他们起来，自己说，自己说，来上，好，来偶像海报，来六，六六六，一直送，来上，好，来七，大家不要紧哦，我怕等下突然停。来上，你海报不刷下去，我是不会让他们起来。来八，九九，来下，来九，好，我们下去的时候身体可以微微向前倾，不然你会很容易哦，会让你腰会很酸。来上。来最后一个好不好？来下去十 ，OK， 来捧场就要来送海报好不好？来现场我们海报今天刷起来，来抽我们三个海报。哎，我现在看到连续三个海报，我瞧，哎有没有海报？哎三秒钟，哎两秒钟，一秒钟 ，OK， 好站起来，哎，还好吗？怎么站不起来？还好吗？你怎么了？已经停了，停了，结果没有力气站起来，没有力气站起来，所以大家看我们直播就知道，我们在做训练的时候呢，其实只有十下，哦，也不会花大家太久时间，但是就可以让我们的大腿有非常好的一个训练效果。那我们面向日的方向，让大家看一下我们侧边的曼妙身姿啊，一样是深蹲的部分，可以这边一点点。好，这样子我们才会，我们四个人才可以一起入镜，好不好？这样子让大家看一下我们怎么训练的。哦，一样深蹲。好，那大家很常发生的一个状况就是我们在深蹲的时候膝盖容易内夹。哦，请注意膝盖不要内夹哦，膝盖不要内夹。大家注意好了，来准备第二 round， ready three two one， 来深蹲一，坐下去坐下去，来上 ，OK， 来二，我来上，来三，哦。腰都非常直，来上，来四，坐下去的时候保持呼吸，身体很紧，没关系。来上，哦，来五，我应该真站不起来。没关系，来上，上的时候屁股要收紧，把我们的臀部夹紧才有感觉哦。来六，这样子不会练到臀。没错，来上。来七下去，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是训练我们大腿前侧跟我们屁股的感觉哦，记得练起来，刷起来，来上。我觉得废话教练他怎么那么多啊？哎，这是故意的，我们应分钟要求吧？要不要让他们有 feel？ 来八，八下去，下去下去，来上，来九，最后两个哦 ，hold 住 hold 住。保持呼吸，吐气，还要保持微笑。应该只有我们是这样看直播。哎，来上。有没有这样？这个在看直播的各位，有没有跟我们一起做？不能只有我们哦。十，来下去，最后一个十了，十了。有没有陪他们一起做的？有没有认真？有没有认真做？加油加油！保持呼吸，吐气，还有五秒钟。来四秒钟，来三、二、一 ，OK， 来站起来。来做完的时候敲敲我们的大腿，好酸好酸，有 feel 吗？超有，有人说在跟我们一起深蹲的，哎，有哦，有哦，耶、yeah, ，超棒的，超棒的，好，教练好帅，那是必须，我一直跳过这个，不要再说我帅，因为我原本就，开玩笑，好，感谢大家，感谢大家，好，我们下次做了，我们可以接下来做一个上肢的一个训练，好，那我们上肢的训练，大家，你除了拿重物之外，我们还有一个东西是我们要做的体重，支撑的体重，对抗低吸引力。那俯卧撑啊，等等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好的一个训练上肢的一个方法。那我们今天教一个比较简单，大家比较容易做起来的。大家先看我做哦，要不然刚刚又撑太久，等下又礼物又不认真刷，就会很累啊，对不对？好，等一下这个动作我们先做，我大家已经看过。好，轴撑棒式，手轴撑在肩膀的正下方，双脚帮我往后伸直，屁股夹紧，核心用力，撑完之后。手掌帮我撑到你现在手头的位置，撑起来。好，来再下去。哦。来再上来。好。没关系，如果你做不了的同学，看一下这边，你可以膝盖跪着做吼。好，膝盖跪着，脚勾起来，然后下去，然后再上来。好，身体保持稳定，呼吸吐气，你的手臂也可以达到一个非常好的训练哦。好，那讲完这么多，你们傻眼吗 ？OK。傻眼。傻眼。我们可以跪着做。
当然可以跪着做啊，你们可以先试着直膝啊，如果觉得真的太累再跪着好不好？好。好，那我们手肘帮我撑好，来，两位面对这个方向，让我们两个面对这个方向。OK， 来准备，来手肘撑在肩膀的正下方，双脚往后伸直并拢。OK， 双脚往后伸直并拢，来腰起来后，来撑好喽，来手掌撑起来。一，撑起来，撑起来，手掌撑起来，撑撑起来，撑起来，哎，轻轻松松哎，来二，来下去，来一，上去，来下去二，这个是不是会练到全身？来一，对，全身都会用到，但是手臂更有感。来下去二，我觉得我的肚子比较有感。来上去一，很好，因为这里也训练到我们核心肌群。来二，下去 ，OK， 我们来穿刺肌的部分。来一，我们要刺激，我要。来二。有 feel 有 feel， 来一 ，OK， 来二，记住我们的腰不能塌下去吼，所以肚子要收紧，屁股要夹紧吼，来上，来再两次好不好？来下去，开始流汗了，来上，来还有最后一次哦，来下去，来上，撑起来，撑住五秒钟，四秒钟，来三秒，二一 ，OK， 太棒了 ，Good job， Good job。对吗？有我的腹肌，我感觉到它正在生成。OK， 所以我们在做一个训练的时候啊，其实建议在一开始运动的时候，要从大肌群开始训练，全身性的训练开始哦，不要只一开始就直接狂做二头肌啊，狂做三头肌。OK， 我们先从大肌群开始训练，所以我们刚带着深蹲啊，跟我们现在昨天放肌伸起来，我们全身其实都会用到。OK， 不止手臂有 feel， 肚子也有 feel， 屁股还要夹紧。Your soul never comes in vocal。讲完这么多，你们应该休息的差不多。那我们准备 round two。还有 round two。还可以吗？哦 ，round two 之前，好不好？好不好？还有我们 round two 之前，我们再喝点水，好不好？好啦，喝点水，喝点水。顺便提醒大家，我们是不是应该？还是要抽一下。那个偶像海报，然后就有机会抽中我们三人的合照，然后赶快抽出三名哦！大家该抽起来了。有没有刷的？有没有刷的？有没有认真刷？有没有认真？教练的。教练的。他这 GIF 速度很快。对啊，他们怎么那么快？教练公车。OK， 现场直接给我海报刷起来，我们就可以抽出我们三名。得奖者刚刚抽到的，现在看是不是现在抽到的？我们那等等看是等等谁是谁抽到，好不好？那我们第二 round 再一次，加油加油！我们做比较多了，我们做久一点点，那我们做六下就好，加油加油！来，手肘撑起来 ，Ready， three two one， 来手肘撑好，来手掌撑起来，一 ，OK， 来下，来二。来下 ，OK， 来三，撑起来，来下，来四，来下，来五，来下，撑住，来现在撑好，撑好，礼物刷起来，我才要让他们起来。礼物有在刷吗？加油，肚子做一下哦，加油加油，我们现场麦克风，现场麦克风。好，来上，撑起来，来 ，OK， 好，来休息一下。我们刚刚是不是说，除了海报之外，我们要抽，要刷那个什么 AKB 麦克风 ？AKB 光月进行加手麦克风。AKB 加手麦克风，刷起来哦。大家还有大海报，我已经那个灵魂已经没有了，直接小电池了，已经累翻了。好不好？所以大家其实在家里可以多做训练 ，OK。就算你身材非常好，可能在一个强度比较高的情况下训练起来，也是会累，也是有冰，让你们的肌肉可以更明显。到时候演唱会的时候更有力，更有冰。从头嗨到尾，从头嗨到尾吗 ？OK， 减肥就要跟我一起动，好了，跟着一起做，减肥变简单，好不好？那我们接下来下一个动作，好不好？我们真正来做个腹肌训练，好不好？好，是不是太轻松了 ？Please don't play 啊，不是假的，不是假的，就是只做腹肌。分享给大家一个腹肌动作，来，我们躺着。OK， 我们等一下的动作非常简单，我们脚朝前面，然后眼睛面对我们的镜头。来，双手抱头躺下去。OK， 对对对对对，来，双脚弯曲90度，然后脚离开地面。
离开地面，对，就像这样，就像这样，小腿平行地面。为什么脚要抬起来？因为你脚抬起来的话，你的下背比较可以贴平地面。哦，脚抬起来的时候，下背贴平地面。那接下来，手抱好头。我等一下手不要夹，我手不要你们手夹。来，身体起来，眼睛看到肚脐，身体起来，停住。OK， 然后再下去，然后再上来。哦，来再下去，来连续的，请开始。这么多高？哦，几多高？你当然是尽量的越高越好。那回去多少？你的肩膀不要碰到地面。所以等一下在做的时候，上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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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准备，我们计时二十秒，三、二、一，开始。连续的，连续的，肩膀，肩膀，哦，肩膀不要回到地面上，让我们的背贴平地面。哎呦，非常好，我们非常认真，加油加油。OK， 给他们鼓励。来，五秒钟，四秒钟。还有最后三秒，二，一 ，OK。手出来了。我们现在看一下二十秒我刷了多少，刷到底。哈哈，宋小雨，帮忙加油一下。真的，他们真的。谢谢谢谢偶像海报。感谢偶像，感谢你们刷偶像海报。谢谢。因为你们刷是他们的原动力，好不好 ？OK， 请大家一定要认真练起来，刷起来，做起来。OK。累吗？累吗？结束了吗？好像还有第二轮。我们在最后一组，好不好？好。我们在最后一组。来，不看一下这个线上。OK， 我们在做最后一组之前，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线上的朋友们跟我互动一下。好，我动起来了。教练，你的动作很多嘞。哇！而且教练，你的动作超有气。真的，你大家怎么抓那么准啊？是可以这样子吗？可以可以。我们累吗？我累死了。因为我们累死了吗？所以还是要不能只有偶尔运动，要常常运动，好不好？持续的，每天运动。对啊，现在有没有我们的想要跟我们的现场的三位主播们讲讲话的？没有。等一下，我们健身完之后可以马上休息。健身完之后可以马上休息。来回答大家这个问题：健身完之后的半小时到一个小时。你要说半小时到一个半小时之内，我们一个超补偿时段，你吃东西会比较好消化，吸收会比较好，所以你健身完之后马上及时去补充的话，会能够让你的肌肉可以补充的更完整，可以让你应该是说，之前有研究显示，你运动完半小时内补充，跟运动完三小时后再补充，你运动完半小时内补充的蛋白质跟碳水化合物可以真正锁定你的肌肉里面，所以运动完就是要吃。就是半小时到一个小时这个 range 吃是最好的，好不好？但是如果你真的累到想吐，拜托不要硬塞。我一直以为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你吃进去都是双倍，但是吸收比较好，补充蛋白之类比较对吧？可是听说昨天那组健身完全去吃炸鸡的，哇！是乱说的吗？昨天我们不错吗？对对，不是我们不错吗？不错吗？因为我们刚刚是讲好说要去吃鸡，不是。运动完之后吃什么其实都会还好，但是尽量不要吃炸的，吃太油。OK， 尽量吃原形的食物，不要吃食品，吃食物不要吃食品， OK， 好不好？好的。而且大家多补充水分，因为我们人呢，身体有70%是水，所以你每天至少要喝你体重的30到40杯的水 ，OK 吗？好不好？大家准备好我们 round two。好的。OK， 我们 round two， 我们休息够吗？你说你快死了。讲不出话。可是我睡觉的时候，我会看彩虹流浪哥。累吗？累吗？累啊。很累吗？有跟刚刚一样累吗？我觉得很累。那你可以换动作。而且我没有做。你如果没有做好，对，所以需要专业的教练去带你做这个动作。那记得我刚刚一直讲，说不要一直讲，说不要一直讲。我们尽量都是用我们肚子的力量，我们的主动肌群，用我们的肚子去卷。OK， 这样我们的核心才能够有确保是正确的出力哦。最后一组比较好力，来准备好喽。我想请问，是不是不要在床上做，是要在地板上做？没错，因为床是很软的，除非你跟我说你是木板床，那我认了，好不好？所以尽量是在平坦的地面，就是有办法去支撑你身体的时候去做训练，会是比较好的哦。所以不要坐在太软的地方去做训练。对啊对啊，来准备了准备了啦准备了啦，好不好？大家前面要看他们运动，前面要看运动，前面要看运动，前面要看佳丽，丽云认真哦，来双脚屈膝离地，来
再煮累一点点，三十秒哦，三十秒哦，这样让力量训练给它刷下去。来，准备 ，3、2、1，请开始连续的卷腹，加油加油！哦，你的手不要用力扯你的头哦，肚子用力，肚子用力，脚不要乱甩，脚不要乱甩，哦，脚不要乱甩，保持呼吸吐气。来，我的偶像海报直接刷起来，非常感谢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来，继续继续，来，最后十秒钟，9秒、8、7、6秒，5秒钟停在上面，停着停着停着，你说越多，他撑越久，快快快快快，5秒。害羞啊，因为看到现场那么多观众在支持你，一定是因为觉得害羞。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我们现场的观众。没有，我很想灵魂被抽离的感觉，我需要一点时间。我们最后回到直播室，需要最后再来一个。现场还有时间可以让我再来一 round 吗？5分钟可以吗？我们最后5分钟秀给大家一个，这个动作非常好，全身都会练到，而且。你常常在网络上看那些影片的时候，都会做到这个动作，是我们的登山者，好不好？这个动作不会到非常累啊，不会到非常累，但是训练效果非常好。OK， 登山者顾名思义，登山者要什么？用手跟脚去爬，对不对？但是我们没山可以爬，那我们就在地板上做。先看我示范，好不好？你们顺便可以休息一下，而且可以跟我们的观众互动一下。好，我们在做登山者的时候，双手要撑到你的肩膀正下方，双手打开与肩膀宽，双脚往后伸直并拢。登山，假装我们现在这个就是我们的山，去做到弯曲膝盖，弯曲膝盖。我们可以慢慢做，慢慢做的时候可以感受到我们的核心肌群，好，正在用力。OK， 那如果可以的话，跑起来，哦，那效果更不一样，因为跑起来的时候，你的心肺、核心都有用到。所以我们第一组等一下做慢的，第二组做快的。好啦，准备好了吗？OK， 好，虽然非常感觉知道我们啊，我们是那个在呼吸间，他先说，来没关系，我先跟大家讲，没有，不要跟他讲，大家准备好，直接开始，我再跟大家讲，来，双脚撑地，双手打开与肩同宽，来面对那个方向 ，OK， 来，手掌撑在地板上 ，OK， 脚往后伸直，来准备哈，3、2、1，起开始，来慢慢坐，慢慢坐，肩膀对到你的手腕的上方，你的手肘如果可以 ，OK， 跟膝盖碰在一起的话，你的腹部收缩当然会更好，甚至是说你脚哦是做开的，或者是做交叉的，训练的效果都不一样哦，所以大家可以的话多动多动，跟着一起动起来，来最后10秒钟给我，9秒、8、7、6。起来，5秒、4秒、3、2、1 ，OK， 休息。哎，我发现不错 ，OK， 都没有累的感觉。OK， 来，接下来没有累的感觉，你觉得呢？很喘，你很喘，但是还 OK， 还可以。好，我跟你们说，来，现场觉得大家今天这样训练好像很普通。来，我们现场来，一个一个来，来想看谁自己一个做，我来亲自带他。一个一个来，来，第一个名字是谁？来现场。哎，有没有在互动？文文来，阿龙锁，就爱你这样。来，你现场给他一路刷起来，马上叫他做起来。来，好好刷起来。来，准备，我们来登山者，我们来做快的。来 ，ready， 3、2、1， go go go， 跑起来，跑起来。我先帮我们来抬起头来，来看一下我们的镜头。哇，又有人刷了，又有人刷了，海报都给刷起来，加油，加油，加油。哦，第二个是易云哦，我看到了哦。还好有第三个。例子吗？来，最后10秒钟，最后10秒钟给我，跑起来，9秒、8、7、6、5秒，来给我们，我们加油，4秒、3、2、1 ，OK， 休息，太棒了，太棒了 ，OK。黑粉吧。故意的，故意的。故意的，故意的。来，接下来刚刚说例子吗？剪刀布，来剪刀布。好，那我们准备哦，来 3、2、1， 跑起来。
易云的配合度非常高啊，可谓是人云亦云，做易云就给他做起来，好不好？来，包起来，包起来，包起来！我们现场，我们现场来给他礼物给他刷起来，超《本草纲目》，《本草纲目》可以啊，你要我跳《本草纲目》，你礼物刷满。你目标就刷嘛，火箭给送起来。好，来加油加油，来最后十秒钟，九秒，八，七，六，五秒钟，四，三，二，一，可以耶。想看进阶版的？你想看进阶版的吗？想看谁做进阶版的？不要耶，想看谁做进阶版的？哎，来接下来，不是我吗？佳丽。不要不好了，我不管你有没有做进阶版的，来，没关系，好，那我跟栗子一起做好不好？好。OK， 我跟栗子一起做，我做进阶版的，你做快的就好。好。来，准备喽，加油哦，要包起来哦。好。那个饭的部分要消化一下哦，来准备 ，Ready， three， two， one， let's go， 旋转，转体。这样的话是跟一般的训练的。训练到我们的腹内外斜肌，也就是我们侧腹的力量。还有外侧。外侧，对，侧腹的部分，加油！我只能做到不想停的例子，怎么办？你说不要跑，不要停，不要停，好起来！你要教练做多久，你都要做多久哦。教练，教练在打哈欠。来十秒钟，九秒，八，七，六，五秒，四，三，二，一 ，OK， 不错不错不错，还好吗？算是一个寿终正寝的部分。OK， 来，我们感谢我们现场的三位美女，练起来真的，其实虽然是很轻松的动作没错，但如果多做几段也是会累，对不对？会喘，会累，会喘，然后有感觉流汗了，对，有那个汗水有的感觉。OK， 所以我们刚刚做的是一个肌肉的力量训练，力量训练有没有说哦 ？OK， 好，今天这样感觉有累吗？对啊。还是我们直接延长开播时间？不是啦，不是。这个先，没问题，我们要上周，下周来一下。你还带艺人？没错，下周的话，我们是不一样的课程准备给大家。那教练有没有什么健身的小？跟大家讲一下 ，OK， 我们在训练的时候，我刚刚也一直提到，第一个是呼吸嘛。如果你在做训练的时候，你呼吸没有做好的话，你可能会容易憋气，那就会导致你头晕、想吐、眼冒金星。所以一定要记得，你们在做训练的时候，像刚刚登山者或是手头撑着的时候，你们都很容易会憋气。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尽量保持呼吸吐气，训练才会效果越来越好。然后就是喝水的部分。对，先喝水，起来喝一下，好不好？不要那么紧绷嘛，对不对？好，我们在训练的时候一定要多补充水分，因为平时当你觉得口渴的时候，你才开始喝水，你的身体已经脱水了，脱水20%了 ，OK， 脱水20%了，所以你一定要多哦。我们有在渴哎，直接灌掉，准备要踩管了，你知道吗？哇，弟子你也是这样 ，OK。好，所以我们要多补充水分，等到口渴才喝水，其实已经来不及了。特别是最近啊，其实下雨大天气很热，大家一定要记得多补充水分哦。那一定要穿适合运动衣服，其实像三位今天的运动服装就非常好，因为其实只要穿得舒服，所以看起来要跳舞，对不对？对，这就是刚练完舞。OK， 对，运动时候就是穿舒服的衣服就好，不要让自己太闷热啊，或是为活动不方便，牛仔裤可能就不太合适，加了多也不行。好不好？所以大家要么可以去不一家店试脚，或者是穿运动鞋运动，会是最好的哦。好 ，OK。谢谢教练给我们的这个小提醒。那我们还有一个疑问是说，请问是每天做减少次数，还是间隔几天但做足次数比较好？当然是每天做，然后做足次数。肌肉是不是也要让它有个休息的？没错，好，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肌肉啊，肌力训练。你如果是想要有非常好身材的人，我会建议你可以每天做训练，但是你每天安排不同的肌群，可能腿练完可以练胸，胸练完可以练背，背练完才可以练肩，肩练完腿又不酸了，这当然很好。那你给你再安排1到2天的一个休息日，这是很好的。但是如果你可能是说，我希望可以养成运动习惯，那就不要让自己太勉强。
我们训练完之后可以安排几天自己的休息时间，可以练一休一或练二休一，或是如果你真的没什么时间练一休二也没关系，因为我们训练完之后都会有延迟性的肌肉酸痛。哦，不是乳酸堆积哦，先跟大家讲，不要再跟我说训练完那是乳酸堆积，训练完不是乳酸堆积，乳酸在你训练的当下就会被代谢完了。所以你训练完的是因为我们训练的时候，我们有肌肉的拉扯，造成肌肉的所谓的发炎反应。哦，肌肉发炎，它的肌丝纤维会被破坏，那所以才需要补充蛋白质跟碳水化合物到我们的肌肉纤维里面，然后让我们的肌肉纤维可以更加的茁壮，更加肥大，这才叫做训练之后的成效，这才叫做肌肉力量的一个成长，好不好？跟大家讲一下，这是科普的观念。所以那训练后酸痛，我要什么样可以让它更快缓解 ？OK， 训练啦，酸痛它可能就是第一个是发炎嘛，那可以做一个冰敷跟热敷。训练完当下你可以做一个冰敷。OK， 像很多 NBA 的球员，他们训练完之后，其实像我们之前，我今天打篮球队的，我们训练完之后，我们是直接打完比赛，我们是直接泡冰桶。适度的冰水，身体直接吸不下去的。OK， 那因为可以达到一个冰镇、冷冻、冷冻是没有，这真的是很冰，但是真的对你的身体的复原会有非常好的帮助。那你如果训练完之后，假设你明天要演唱会，或是你需要跳舞的话，那可能没有办法去做冰敷。这个时候，如果你明天要有很好的表现的话，建议可以做简单的热敷跟一些活动跟伸展嘛，去放松，稍微按摩一下你今天训练的肌肉，那这样效果就会非常的好。哦，所以冰敷跟热敷这样，如果你明天没事，那就好好冰敷。如果你明天真的有需要，其实要去，假设要表演，或者是你要带动跳这种的，那就会建议，可以去多做一个热敷的动作。哦，训练完之后一定要休息，才能有肌肉。冰敷跟热敷，啊，这个没听懂吗？冰敷跟热敷是不一样的效果。OK， 好，我简单跟大家讲一下，冰敷的功用是消炎、消炎止痛止血，热敷是促进血液循环，哦，热敷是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让我们的身体可以代谢会比较快。OK， 那我们在讲这些东西，好，没关系，我们先带一个收操，我们一个一个做，来，我们看观众选谁的先做是怎么样，就是看谁先送，谁的粉丝先送礼物就谁先做。哦，谁的粉丝先送礼物，谁先做伸展动作？他说：“他说伸展动作很简单啦。”哎，你的马上又有人讲我了。苹果，Lingo，Lingo 是你的。哦，伸展动作很简单啦。OK，OK，OK。好，我们先做几个伸展动作。第一个动作呢，把我们的右脚跨出去。膝盖跪地，手扶着膝盖，身体往前压，停留五秒钟之后换脚。OK， 停留五秒钟之后换脚。可以伸展的是我们的髋屈肌，平时坐太久的人，哦，坐着太久的人，这边腱屈伸展。OK， 然后再换。对，所以如果你平时坐着坐太久啊，记得做这个动作可以伸展到你的髋屈肌，还能够去提臀，这个时候就可以，让你的屁股紧靠在你的前侧伸展，然后再换。想要提臀，关键词答就来了。大家都做这么多，我说这个还是要主要的训练是伸展，它是要伸展，不止呼吸。OK OK， 好，来，接下来我们下一个动作怎么样？对对对，运动舒缓运动是很还好啦，做完就马上舒缓就好。哎，下一个是谁来？要谁伸展一下？我们先看谁送嘛，谁送？谁的粉丝？炸鸡有没有？炸鸡们都爱送，我的粉丝叫炸鸡。他说的爱吃炸鸡，啥意思？有流浪，炸鸡是我家的，流浪是你家的，来，接下来，请你坐下来，坐下，坐这边啦，干嘛？你为什么要害怕我？看你表演。没有，你坐下来，坐下来，来，双脚伸直，打开，好，伸直，好，稍微打开一点点，好，来，手往前延伸。OK， 这个动作可以伸展到我们大腿后侧的腿后腱肌群，保持呼吸吐气，膝盖打直，深吸深吐。大家很容易做错，因为你们会很容易去戳它。请你伸展的时候不要用戳的，深吸深吐，每一次吐气都让你的手更往前一点点。OK， 每一次吐气都让你的手更往前一点点。快要一字马的感觉。不会啦，你这个看起来还是三分之一字马。OK， 深呼吸吐气，来头下去。哎呦，来十秒钟，连我九秒。八。七、六、五秒、四、三、二、一。
题 OK。哎，刘浪说很棒，加油！感谢刘浪，加油，很棒，很棒。OK， 棒棒来，炸鸡，给我记住。接下来换你了，来，炸鸡来这边。来这边。哇，很感谢粉丝们手速很慢。对啊，就是有放过你这样子。对对，因为下一个接的就马上是我的粉丝跳出来，好险好险。好，我们接下来三个动作，我们做一个比较全身的，然后我们躺下来，好不好？好，躺下来。OK， 来脚伸直，好，右脚抬起来，脚伸直，哦，然后往左边放。这个动作可以伸展我们臀部的肌肉，还可以拉伸我们的腰，双手打开。好，来眼睛看另外一侧，我脚放哪边，你就要看哪边。这样子，我们的臀还有我们的腰都有一个很好的伸展。来，脚收回来，伸直收回来，伸直收回来。好了，再放松，然后再换脚。好，换左脚的时候往右边放，眼睛看左边。OK， 这个伸展动作啊，可以伸展到我们腰跟我们的臀。所以大家如果在平时在家里，滑久了，一路刷久了，然后放边，一路刷久了就来伸展一下。你的腿还是抬不起来。你的脚抬不起来吗？来，再换边。翻太多。再换边。太过来，筋很软，筋很软。你如果筋很软的话，还是要伸展，因为有伸展才有活动，好不好？我们好像有准备抽出了，已经抽出来一些人，然后换边。哦，保持呼吸，记得伸展一定要保持呼吸，呼吸哦。OK， 好，来脚收回来，放松。来，我们感谢。那我们来公布一下，这是抽奖活动的得主。这三个是谁的名字？我知道林果，林果是你的吗？三个都还有。三个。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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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太松了。易云粉说太轻松了。有人说前三名有教练签名照吗？还是我们下周换送教练照？没有人要我的签名照啊！如果要签名照的话，欢迎私讯我，我直接签送去给你，好不好？然后中奖的人可以那个左上角点头像资讯，留下电话地址跟姓名哦。这样子的话，如果是真的有要的话，你就私讯我那个，私讯我们小编。如果你真的要换的话，私讯小编 ，OK 吗？有人说教练的 IG 是不是？等一下，等教练 IG 爆，还是你们去找教练上教练课，然后那就可以获得教练的那个。好奇怪运动教练，没错，好奇怪运动教练，欢迎大家，欢迎大家。OK， 我们再加码一个收操动作，好不好？来，我们现场的，我们再考验一下你们的粉丝有没有够给力。我们再生产一个，吃太多了，有点蛮可爱，吃太多，很好笑。我们加码最后一个伸展动作，好不好？来看一下 ，OK， 伸展动作，双手撑地，脚往后伸直，伸展我们的小腿、大腿后侧肌肉。如果你们平时啊怕小腿肿胀，或是怕小腿太紧，这个动作可以伸展我们的大腿跟小腿后侧的肌肉。来，我们的粉丝马上最后加码礼物刷起来，我们三个一起做，好，可以吗？可以，最轻松的。OK， 谁先刷？好像没有刷的意思，那不做喽。那我们一起做啊！我们一起做，好了 ，OK。一起做。来，我们准备伸展了，来到我们的教练上，来，手掌伸好，来，屁股翘高。因为怕明天你们还有行程，如果这样太累，脚慢慢踩，脚慢慢踩，脚屁股比较硬，伸展大腿后侧，屁股翘高，背打直。你是累吗？还好。对，时长深蹲应该让你们再久一点点。我们的舞蹈动作是各种蹲啊，各种跳。所以下一次大家礼物刷起来，我们就来看他们两位今天加码跳舞吧。别太高。OK， 来，来，看看我们的极限到哪里？极限到哪里？不只有一次嘛。不可以，可以有更多的，对，对对，更多嘛。更多。这种吗 ？OK， 非常感谢。这些动作我们做不起来。我跟你讲，你动作做不起来怎么办？欢迎来好奇怪运动教室找我来做训练，而且教练可以到府服务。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私讯好奇怪运动教室的粉丝团，南京不夜台停车店，还有我们的教练外派器材到你家。都很方便啦，大家可以找好奇怪运动教室哦。感谢大家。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话，也可以追踪我们的 IG 跟那个
偷塞钱，就是这样子。想念一个我爱你。哇，我记性比较不好，对不起。但真的搜寻都找得到了，那我们这张教练的 IG。耶，打我的名字就找到了。对，要不然找好习惯也找得到。对，我是钱燕桃。对。好，我们的 IG 也都要追踪哦，谢谢大家。那我们下周一样，礼拜二同一时间，晚上8点到9点，然后呢，然后会有不一样的来宾哦。OK， 不一样来宾是谁？知道吗？蒋俊哥，期待一下，期待一下。OK， 那我们下周见喽，拜拜。好，对对对对。然后从第一次展开，哎，这样就会吐过，然后翻出来。在哪里？在哪里？这个。为什么？为什么？是哪里？哎，怎么这样啊？来了。Hello， 大家，他们说抱歉，我手速慢了。没有，很棒，手速慢很棒。手速慢很棒。Hello， 下周不来了，为什么？因为被我们强迫做运动是吗？好累哦。他们说下次不来了，累死我。很棒，有跟着一起做运动，很棒哎。辛苦啦！你们有没有跟我们一起？有没有一起运动？对啊，大家有谁跟我一起运动的？举个手。举个手，举什么？可以。下礼拜塔巴塔，先不要，塔巴塔有点累哦。塔巴塔什么？塔巴塔就间歇运动，很累很累，那超累的。就是我们平常练的那个啊。对啊，对啊。不要，很累，来不及了。我在吃麦当，你们还敢吃麦当劳？我今天都忍住了。好，那我们差不多来念个榜吧。你根本没流汗。他有其他的事情。有啦，这里啊，有啦，一点点流汗。那我们今天就快速的念吧。没有，就是比较庆幸我平常有在运动啦，对。我们今天先快速念吧。今天比较，今天是第一周嘛，先不要太激烈，对不对？谢谢中和面包送的爱的小熊，谢谢屋顶上的真情告白。你的体能真好，因为平常拜托我练舞练了几年了，如果自从练到这时候体能不好的话，那我真的是要检讨哎。我练舞都练六七年了。你是不是没认你们有看吧？我还是有认真在运动的哎。谢谢刚才送缘分相遇，很有道理，看你太轻松了。没有啦，我还是有流汗啦，这边有流汗的。没事，还行，没有。我跟你讲，搞不好我们是循序渐进的，搞不好下礼拜就变得比较辛苦一点这样子。第一周还不要那么辛苦啦，对不对？所以等一下，还不知道吃什么，但我现在包包里面有个便当，这样。鲜花怎么送上的浪 life 应援灯。好了，那我差不多，我要关了，大家差不多了，吃炸鸡补充蛋白质。炸鸡补充，教练，那我补充蛋白质吃炸鸡可以吗？不行啊！你觉得可以吗？满脑子是想吃炸鸡，你觉得这样 OK 吗？当然不 OK 啊！要是鸡啊，那你把皮剥掉，我比较能接受。炸它那个面衣太油了。可是炸鸡这样炸完，它里面不是还是会有油？我说尽量嘛，当然是不要吃炸的最好，就是要吃，虽然是水煮或是煎的或是水煮的啦。而且吃炸的容易老哦。哦，真的假的？容易老，真的，吃炸的会肌肉会更容易酸痛，而且也容易变老。真的，这我不知道。谢谢好吧，大家听到了吗？不要吃炸鸡。运动完不能吃炸鸡，炸鸡容易变老。大家。没关系，我们久久吃一次，一个礼拜吃一次就好。
没有，我要讲一个月吃一次就好。对，大家。BBQ。好啦，那我要开始念榜咯。我等，等等买个炸鸡 XL 套餐，这样是对的吗？才刚讲完。谢阳光送的红玫瑰。好啦，大家，我来念榜咯。第一，第十名是吉米粥，第九名是波村，第八名是安沙卡卡，第七名是 TS， 第六名是乌鱼，第五名是中喵喵，第四名是朱心丹，第三名是黄恩，第二名是沙咖喱，第一名是黑杰克，谢谢你们。不是，我就刚刚栗子在旁边念榜，我这样相较之下真的超快。他每次都说我念榜念超快。好啦，大家谢谢你们耶！ Yeah, 谢谢大家今天跟我们一起，让你动动动一下，让你动起来，让你动起来。谢谢大家。错。好啦。好啦，那大家我们下礼拜见。拜拜，大家不要再吃，不要吃炸鸡咯。刚刚有人说要点那个炸鸡 XO 套餐，直接吃起来，大家不要吃哦，会变老。好，大家拜拜，下礼拜见，拜拜，拜拜，3、2、1，拜。